兄弟们，我又被告了，这是某造车新势力给我发的起诉书，要赔100万，而且不允许我公开道歉。既然不想让我公开道歉，那为啥还要告我呀？现在的车企都这么困难了吗？还要靠告一个维修工来养活？我只拍了一个视频，修了他们家车，电池包被磕烂了，他们的售后说没法修，只能换总成，出入觉得特别贵，专门修一下电池壳。类似这样的售后维修情况很多，我说的是不是事实？车主心里清楚，你们也知道，那为啥我拍个视频说出来，你们就要告我呀？我拍视频是为了让车主修车能多省点钱，好让你们车多卖一点。就这你们也忍心告我？大家猜一下是哪家车企告的我？提示一下，是广东某造车新势力。